二哥，你醒了？嗯。你把床都水喝了，我去给你做早饭。起来了。嗯，醒醒了。哎呦！哎，快去刷牙，臭死了。哪臭了？咋做饭呢、啊？还会做饭呢、啊？你别管，你快去刷牙。老公，喝口水来着。啥呀？枸杞水。嗯。保持一个好心情啊，老公。晚上下班我来接你。OK。贴贴。贴贴贴贴，快点，十几分钟就迟到了，走吧。嗯。哎，那会儿动车啊？到点了吗？这都十二点多了。老公该吃饭了。你咋的呢？我走了哈，接着泡水去。再等。嗯。咋这么多闹钟呢？是呗？该吃药了，老公。啥事能不吃？天天都得吃。老公，今天做了多少？你上这边，这边给你暖好。嗯，怎么样？老暖和了，是吧？就是这一天的点点滴滴，都让我感觉太贴心了。那我一辈子都对你这样，好不好？这媳妇儿，如果说未来几十年如一日的，你不感觉无聊吗？老公，爱这个东西很奇妙，它的本意是让两个人都幸福。跟你在一起，我已经很幸福了。能照顾你的点点滴滴，我更幸福。所以无论是今天、明天还是以后的每一天，都很期待。